大家好，我是温妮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款非常神奇的止咳水，成本不到2块钱就能轻松搞定久治不愈的风寒咳嗽。这是一个新鲜的白萝卜，等一下取半截。这是我们准备的蜂蜜，把这萝卜切成小方块，萝卜皮是不需要去掉的。加入2大勺的蜂蜜，给它搅拌均匀，腌制半小时，把萝卜的水分杀出来。已经有半个小时了，我们看一下这萝卜的出水情况。看一下，已经有大半碗水了，把这水给倒出来，兑上温开水。把水倒完出来之后，继续加蜂蜜，一天喝3次。这杯神奇的止咳水就做好了，针对风寒咳嗽呢是非常有效果的，特别是小朋友风寒导致的咳嗽，还有夜间咳嗽比较多的朋友，都可以试一下温妮这个小方法。